马老师，请。四位一体，简约通透，讲究住噻。这是你自己买的？租的。床随便睡，卫生间随便上。这里唯一不能随便的，都是这瓶红酒。82年，过期了，喝了容易闹肚子。你放心，你这种酒我从来不动，喝就喝高级的。喝啥子啊？江小白。